猴叔，救救我！你这次犯了什么事啊？我这不是肚子饿吗？就去摘了个香蕉吃，没想到被个小香蕉人抓个正着。低头一看，举着牌子说偷一罚十。看他个子矮小，就把他牌子扔掉。没想到他拿出气筒，咬住气嘴，一边打气一边跳香蕉舞，然后就变得很强壮了。然后我就被抓了。哎，我赔两条香蕉给你，你把它放了吧。哼，敬酒不吃吃罚酒。我的头好痛啊，他的腹肌比石头还硬。没事，我用我身上的皮给你做个武器。把狼牙棒稍硬一点，看他能挨几锤。我们进不进？老婆，他太强壮了，不要跟他硬碰硬。猴叔，快出绝招吧！迷丸进化济公，吃了他伤就好了。你先休息一下，我来对付他。让你闪闪我法术的厉害，轰马力马力啊！哎呦啊！他不讲武德万气。我们去救救他吧，毕竟自己有错在先。好，上！鞋止住了，可以打击了。来，不打不相识。